在成都的白鹿镇，每年都会举办一场法国古典音乐艺术节，包括刘世坤、盛中国等音乐大师在内的全球顶尖艺术家都将汇聚在成都这座小镇，为这里带来一场音乐盛宴。那么，今年的白鹿音乐节又发生了哪些故事呢？在悠扬的琴声中，这座欧式建筑鳞次栉比的小镇正在被慢慢地唤醒。白鹿镇距离成都市区60多公里，是一个有着200多年历史的小镇。从2013年起，每年秋天都会举办白鹿法国古典音乐艺术节。今年，中国钢琴演奏大师刘世坤、中国小提琴演奏大师盛中国、法国钢琴演奏大师皮埃尔·瑞切等世界音乐殿堂的顶尖人物都来到了这个小镇。De vous connaître, de connaître la culture chinoise, et je suis content aussi d'apporter ma propre culture française pour les Chinois. 这个地方文化生活、音乐艺术氛围都有了很大的这个起色。La surprise aujourd'hui, c'était non seulement la joie de jouer, bien sûr, mais aussi de découvrir un public que je ne connaissais pas, parce que c'est la première fois que je viens à ce festival, et c'est une joie vraiment profonde. C'est ce que je préfère d'ailleurs, c'est de jouer la musique que j'aime pour un public nouveau à chaque fois. 白鹿法国古典音乐艺术节的开幕式结束后，音乐大师们来到了白鹿镇小学。你们好，欢迎来到成都市白鹿镇小学。Bienvenue à l'école primaire白鹿。我是白鹿小学的杨玉诗。有马北了李晨曦，有马北了李翰林，有马北了袁丽红，有马北了付子欣，有马北了。孩子们流利的法语让这些来自法国的音乐大师赞叹不已。但最令他们惊讶的是，这座大山里的小学居然每一个孩子都会弹钢琴。11岁的郑红乙是白鹿镇小学5年级的学生，学习钢琴3年了。作为全校钢琴资质最好的2名学生之一，今年他和同伴被选中为台下的钢琴大师和音乐家们演奏4首连弹。If you love music, if you understand music, you will have this with you all your life. 我非常高兴，这么小的孩子都会弹琴了。我想我们彭州白鹿呢，将来一定成为一个四川的、成都的，甚至我们国家的一个音乐艺术的亮点，包括儿童音乐艺术教育的一个基地。2012年，成都的这所白鹿镇小学在全国率先开设，成为钢琴特色山区小学。目前，孩子们拥有22台钢琴。除了每周的2节钢琴课，学校还选拔了34位有音乐天分的学生，组成了钢琴社团。郑红乙就是社团的学生之一。在群山环绕的白鹿镇，小小的郑红乙心中埋下了一颗音乐的种子。你有没有自己喜欢的一些钢琴大师啊？有。谁？刘世坤、皮埃尔·瑞切。皮埃尔·瑞切，法国人，
自幼学习钢琴。他作为古登堡变奏曲的解释者而享誉世界。作为欧洲最顶尖的钢琴演奏者之一，皮埃尔·瑞切创建了普罗旺斯春天音乐节，并在多项世界钢琴比赛中担任评委会主席。1908年，和皮埃尔·瑞切一样，来自法国的一位传教士在白鹿镇修建了一座被当地人称作白鹿上书院的教堂。建筑依山而建，具有浓厚的法式风格，是中法文化交流的见证，使这座小镇与法国结下了悠久的缘分。100多年之后，白鹿法国古典音乐艺术节的到来，让这种文化的交流得到传承。受它影响，如今白鹿镇小学也开设了法语课程。听说法国钢琴大师皮埃尔·瑞切会在今年的白鹿法国古典音乐艺术节上举办独奏音乐会，郑宏宇很是兴奋。他也有了一个小小的愿望，最希望就想跟他合影了。为了支持郑宏仪的梦想，并不富裕的家庭甚至专门为他购买了一架钢琴。这2天，郑宏仪回家练琴的时间比平常多了1倍，因为每年的白鹿音乐节上都会有一场重头戏，那就是法国尼斯国际钢琴比赛中国区总决赛。经过层层选拔，挤进决赛的郑宏仪决心在这场比赛上夺得名次。太喜欢音乐了，现在他的 MP3 高的全部是钢琴曲。而在学校，放学后，钢琴老师邓志威也在为郑宏仪和几个进入决赛的孩子们做最后的冲刺指导。当中有几个节奏你太着急了，弹的都不太清楚啊。还有就是前面那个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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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它节奏比较密集，它形容的是这个雷声越来越密，越来越密。所以说要把这个力度，把它密集的这个程度给表现出来。在邓老师耐心的教导下，如今白鹿镇小学的每个孩子们都拥有了更高的音乐素养。就在郑宏仪为即将到来的比赛反复练习的时候，法国钢琴家皮埃尔·瑞切也正在为他的独奏音乐会排练着。这是他带给白鹿音乐节和这座小镇的礼物。为了近距离聆听大师的演奏，郑宏仪和同学早早的就来到了现场。郑宏仪还惦记着心中那个小小的梦想。然而，一个山村里的普通孩子，他能如愿和这位世界级的钢琴大师合影吗？瑞切将一首中国新疆风格的春舞演绎出了法兰西的韵味。而最后的一首狂欢节，皮埃尔·瑞切则用高超的技艺将舒曼的代表作弹奏到极致。
演出结束后，郑弘乙终于实现了自己的愿望，和心中的榜样法国钢琴大师皮埃尔·瑞切有了一张近距离的合影，这对郑弘乙是极大的鼓励。接下来，在白鹿镇举行的法国尼斯国际钢琴比赛，郑弘乙也将登台。他会取得怎样的成绩呢？作为环地中海地区水平最高的钢琴赛事，在白鹿法国音乐艺术节上举行的法国尼斯国际钢琴比赛，每年都会吸引一批热爱钢琴的青少年来到成都白鹿。今天是比赛日，他们将为获得去法国比赛的机会而展开竞争。请16号选手郑弘乙上台演奏。郑弘乙的参赛曲目是《汉天雷》，这是一首中国汉族民间器乐曲。这首曲子活泼流畅，充满生机，所以根据乐曲的情绪特征取名为《汉天雷》，表现人们在久旱逢甘霖时欢欣跳跃的情景。最终，郑弘乙顺利完成了比赛，获得了2等奖。他也收获了一份参加国际大赛的宝贵经历。而获得更高名次的选手，他们将直接前往法国参加尼斯国际钢琴比赛，追寻他们的梦想。Parce que la musique, c'est une chose qui se transmet, et on doit penser au public de demain, c'est-à-dire au public de nos enfants et même petits-enfants, pour qu'ils continuent à avoir la joie d'écouter les concerts. Un cours pour les jeunes pianistes, j'ai entendu des jeunes enfants qui travaillent. Ça, c'est extraordinaire, vraiment, de pouvoir avoir une école spécialisée pour le piano, pour les jeunes, pour faire apprendre la musique, toujours, on a besoin. 成都作为一座音乐之都，越来越国际化的音乐活动和赛事，为像郑弘乙这样有着音乐梦想的少年提供了最好的展现舞台和最好的音乐氛围。他们都将乘着音乐的翅膀，去往更高的殿堂。